那是你祖奶奶的祖奶奶的祖奶奶留给你的吗？好漂亮哦！当然了。舅妈，晚上吃啥？晚上啥都有，舅妈都给你做，你出去等着就行。哦，好的，舅妈。妈，小苹果走了。这要是让小苹果发现，肯定又得带出去臭显摆。这么珍贵的项链，非得给我弄丢不可。我就知道他们又深瞒着我，两个人偷偷带项链，真给我戴，真过分。哇，你这个项链就像公主的珠宝一样，哪里来的？这可是我舅妈的祖奶奶的祖奶奶的祖奶奶留下来的传家宝，比公主的珠宝还厉害。嗯，好羡慕你哦，小苹果。我以为是谁呢，原来是小苹果啊。我问你哦，你是不是也被我的项链闪到眼睛了？这项链的确是不错的，但是你戴着一点都不像公主。什么？反而像偷拿公主珠宝的小丫鬟。李妞妞，跟你拼了。小苹果，你看你哪里像公主啊。哎呀，打起来了。我让你说我揍飞你。这个说不听的小苹果，回来看我怎么收拾他。今天小苹果完蛋了，居然偷偷拿走了妈妈最宝贝的项链。哼，李妞妞这辈子都别想打赢我。小苹果你快躲起来。小苹果，你是不是偷偷拿走了我的项链？舅妈你先别生气，是我拿了，我就不还给你。好啊，你果然给我弄丢了。来干嘛了啊？吵吵嚷嚷的。哦，我最早在草丛里，然后在那里捡到了香瓜。太好了，妈妈，你的祖奶奶没丢。没丢就好，这可是我的宝贝。多亏了舅舅，等我长大赚了钱，一定每天都请舅舅喝酒。来，拿着，打杯。这不行，小苹果的运气也太好了吧。